开始紧张了，开始紧张了。这就是这个舞台很神奇的地方，你知道？哦，你也算是上过各种各样的台，但是到这里还是真的会有点紧张哈。对，因为这里是用声音感动每一位朋友的舞台。身为歌手能够站在这个舞台真的是一个骄傲，然后今天要带来这个故事更是我觉得是一个感动的故事要献给妹。哇、wow, 也就是说你挑的妹的这首歌是有故事的呀、yeah, 我想对她也是一个非常难忘的一段故事跟回忆一样。你要唱的歌是听你听我，纪念张雨生先生。张雨生，华语坛无法磨灭的名字。沉沉地睡着。对大众而言，他是华语坛的音乐魔术师。对张惠妹而言，他是把自己领上音乐康庄之路的宝哥。张惠妹曾说，没有张雨生，就没有今天这样的张惠妹。没有张雨生，今天我们也就没法听到姐妹。Bad Boy 这两张阿妹的经典专辑，在那个摇滚并不受欢迎的年代，张雨生发表了属于自己的摇滚宣言。我期许我能走出一条摇滚坦荡大道，而就在他的摇滚种子伴随着张惠妹的摇滚之路的发展开花结果时，这位华语乐坛的领军人物却遭遇了一场车祸。这首《听你听我》诞生于车祸后的72小时内，它承载着张惠妹以及其他主创人员对张雨生康复的期许。可惜，在昏迷24天后，张雨生还是离开了，终年31岁。这我都不敢碰了，我一定要听吗？我可以不听吗？但其实妹姐应该也很少会自己会唱这首歌吧？几乎没唱，对。应该是说不敢碰吧，不敢碰这个歌，对。会有很多画面。我现在其实我蛮紧张，等下圣洁唱的时候，我应该是先要调整好自己的心情，对啊。不然待会我怕我没办法上台唱歌。虽然故事已经离去现在一段时间了，但是故事是发生在当事者身上。那我们让音乐先开始，然后让我们再来慢慢的品读更多的故事。鼓掌吧，为今天站在这个舞台上向阿妹讨教的李圣杰先生，请。去带给我的美好，人生挫折不少，你的声音给我很多依靠，听你谈未来，听你大声笑，忽然很想唤醒你，现在就陪我去山上绕绕。你是我的宝，我一直为你感动骄傲，即使梦想再累再煎熬，你仍然紧紧抓牢，真心的执着绝不放掉。
你是我的宝，我一直为你感动骄傲，外面的世界再多纷扰，你依旧把单纯拥抱，生命的旋律越唱越高。我想给你一份爱的力量，听我为你祈祷，听我说说话，我已经打开窗，准备和你迎接每天的太阳。刚刚大家听到的和声全部是他们的声音，他们是来自星星的孩子，我们给他再次掌声好不好？我希望把他们的梦想他们的声音能够在更大的舞台被大家听到，然后我觉得 May 的这首歌代表他们的声音，他们的感动，也代表每一位朋友心中的某一个故事，献给大家。申杰兄，来自星星的孩子是，因为我其实也花了好多年的时间，自己用音乐，然后跟自闭症的孩子，我们叫他星星儿，他们其实有很多艺术跟音乐上的天赋，那我们一直忽略他们的声音，他们的任何一个喊叫其实都代表要跟我们沟通，但是我们可能听不懂。那我觉得今天借由这个这么棒的梦想的声音，梦想的舞台，把他们声音带给大家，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有意义的一首歌。谢谢盛杰兄，也谢谢可爱的孩子们，谢谢你们来到我们的现场，跟他们一起挥挥手好吗？谢谢，好好听哦。我们让孩子们先去休息吧，好不好？谢谢你们来，好棒，真好听，谢谢你们来，谢谢。即使梦想再累再煎熬，仍然紧紧抓牢，真心的执着绝不放掉。你是我的宝。我现在怎么唱歌？我们会根据我们一直以来的惯例，我们会给你点时间让你去平复一下。OK。也许只有你一个人的地方，就在那条通道里。我可以。好吗？我觉得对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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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请张惠妹老师和李圣杰交换舞台。加油，加油。